哎，但是有耳返吗？还没有了是吧？拿的是屯屯。啊，咱们一起给，算了吧，这不点关注了，就是铁粉不点了，不点，懒得点了，不用点。我就喜欢的就认识的都认识了，八筒杨浩啊，好不好？一直在，谢谢大家。来，那问题是你们俩上来了，我跟谁呀？我没人打呀、我没人打，真的是。我们都跟你搭，对，我们都跟你搭。那他俩一人给你唱一堆句啥的，行吗？不知道怎么播了、不知道看到我的拖鞋了，不知道咋播了，不知道啥拖鞋很帅气。我们相亲又相爱，祝福你健康平安。大合唱来，对所有的烦恼说拜拜。对所有的快乐说嗨嗨，亲爱的亲爱的，生日快乐！小爱来吐槽，看幸福的花儿为你盛开，看美妙的音乐为你喝彩。亲爱的亲爱的，生日快乐！祝你幸福永远，幸福永远。哎呀，真好！感谢田少的抖音号，田少 ，OK， 感谢来，我们来，上头了，要不然你们四个人唱首，迷离了都，我去喝一点八加一。你不着急，你等会儿。你们四个唱一首，你再喝一会儿睡着了。你们四个唱，我去喝一口。自己没人跟你喝，不行。他们在、谁跟你喝？没人跟你喝，他们都不喝，就我跟你喝。九人都在这儿呢。不喝不开心呢、不喝不开心。什么？我说你还没开始，还没到状态吗？我先自己先周个三瓶两瓶的，我先给自己打一个这个啥、预热，预热。你们四个上来就上了，你们四个帮我唱到十万人。你们四个唱到十万人。那前面你咋不唱十万人呢？我没想上十万人呢。那现在又想上了。他突然间上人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间上人了。说话呢，今天就上十万来，你给我上人，你别了，家人们上十万。上不了十万就上不了十万，你别下播。上不了十万，咱今天我喝十杯。上不了十万，我们想一个节目，怎么可以上十万啊？好不好？我上了，上个什么上？上了十万又怎么样啊？是不是？我在乎那些人吗？我在乎是铁粉。对。我在乎那热闹的吗？真是不在乎啊！来。不唱，我们四个唱一首歌。对，咱们只要213的家人们、哥姐姐看到你今天生日，开心快乐，大家开心，我们也开心，咱们整个彩虹糖的主播都越来越好，大家也开心，我觉得就足以 是吧？就是这样子，就是开，他们都是开心，开心啊啊，开心。你今天开心吗？我今天好开心，我都一开场就感动的哭了，你看呢？是吧？一开场就感动哭了，你这啥整呢？现在一开场就控制不住了，我去。真的，我就没这样子过，我天、开心就行。你一点都不在乎人气，是啊，不在乎。要不然我在乎，我早就唱嗨歌了。上人，上人，上人了，是不是？对对，你这是不在乎。不，就是老板今天如果有在乎人气的情况下，咱们就选择大号开播了。咱们选择小号开播，就是说跟自己公司我们大号，我跟你说过，大号播随便便也是十几啊，十几万，对对，对随便便。那小号这么多人知足了，8万人了，今天小号、对对对，主要是在直播间，家人们都能找着一种家的感觉，那种温馨。就是今天的这个感觉，我相信我的213家人们，对啊，还有很多很多他们的铁粉宝宝们应该都挺开心，因为今天非常的温馨啊，非常温情、非常亲切。对，护花使者预备准备好护花使者不唱、今天你是花，我们四个人护你一个。哎，那你就站这里退后。我有一个一个跟我唱。唱天坑有门塔，好想吐啊，像个雪花温柔柔，为老为老风哈，为屋顶满风不应不为他，我爱决定一生苦的生中三杯满风，应该又问他，将他手法温温摇摇，没了没了放下，威武的满风，不应抚慰他，我已决定一生扶着生中的他。
感谢刘一飘，感谢苏子明，感谢果冻，感谢多多。给你追云，感谢雪碧，感谢猫哥。这这买在街中爱，这买在街中爱，心中给他两个春天，把天看看跟他归档，身上的南方，身上的反正谁在唱什么，他那悠悠爱神快要的魔仙吧，轻轻身影飘飘，这一摸摸飞来吧，你我手都没起眼快乐吧，头上的满风情感拥吻他，将那秀发温温柔柔，每粒每朵放下，威武的晚风不禁抚慰他，爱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贪心的晚风竟敢又吻他，将那秀发温温柔柔，每粒每朵放下，威武的晚风不禁抚慰他，爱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Let's go。还有没有默契呀、啊？这默契在哪里去呀、啊？真的是哇，八万啦！还八万，还八万，八万啦！还八万二啦！哎呦，嘿、哎，喝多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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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笑死了！等一下，怎么跳来着？忘了，我忘了。转圈。好，在梦中还有黑他，不想唱了，不想唱了，就不想唱了。我不想唱十万人，你的也不像十万人，他不像十万人，我就是不像十万人。八万多了，不想上，上了干啥用呢？是吧？上来给你一点。我想上，我不想上。感谢 BBQQ， 感谢帽子哥，感谢徐先生，感谢泰哥，感谢梅花姐。哪个女生唱？男生唱。以为自己够洒脱，却逃不开这命运的曲折。有时觉得很脆弱，突然发现没人可以诉说。挤我，挤我。心早已永远漂泊。你怎么的？注定没有奢求的资格。那个只是我同学。多少深夜独自难过，反复重播着这首歌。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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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初吻不知曲中意，再听已是曲中人。谁是谁非爱与恨，满身的伤痕。奢求的资格，多少深夜独自难过，反复重播着这首歌。你会唱吗？初吻不知曲中意，再听已是曲中人。谁是谁非爱与恨，满身的伤痕。这个现场好大的酒气，兄弟们。浪漫的回忆，如今早已变陌生，只愿老
笑笑笑笑笑，好累，好累呀、啊！我也觉得，我并不想上这个十万人，但是我相信有首歌可以让我们上十万人。什么？我相信有首歌可以让我们上十万人。苹果箱，我们的福袋发了没有？我们左上角的福袋发了没有？发了，发了。来，左上角还有福袋。咱既然做到这个高人气了，咱们就圆满一下吧，好不好？上个十万人吧，好不好？好，上个十万人行不行？直播间马上九万人了，咱既然做到，咱们就圆满一下吧，好不好？上个十万人吧，好不好？好。上个十万人行不行？直播间马上九万人了，咱既然做到这里了，咱上个十万人再给你们就不在乎了啊，好不好？来，准备好，一起点点赞，上到十万人！来，咱们直播间每一位小伙伴，今天这个时间，我们直播间稳定在下8.8万人，我们双击屏幕点赞，公屏飘两日，飘一个上人好吗？祝福一下我们的老板唐可爱、唐憨憨生日快乐！现在我们直播间马上顶到9万人，我们将来一首歌，一起冲向10万人，可以吗？来，一起加油，点点赞，再上人！我每次看你们在那做人气的时候，我好心痛，我感觉那为了人气往死里喊的时候，我就是好心痛。哎呀，都是往死里喊。但是是这样子啊，都是往死里喊。哎呀，累呀、啊！这首歌是什么歌呢？这首歌家人们有知道的吗？这首歌来一首《苹果香》好不好？好。哎，不想唱。你们俩不要唱了吧，四个女生唱。那不行。你要唱《苹果香》？你能唱得上去吗？你唱上去个鬼呀、啊、你啊！男版的。男版我们下不去。女版的降俩调。女版这两天我不想唱，唱前边儿，啊，不降调，很高的师傅，老师唱不上去啊，你像两个这样唱上去吗？硬喊，硬喊能唱上去吗？能，来苹果香，你唱低八度吧，可以，你唱低八度啊，高八度，你高八度能唱去吗你啊？肯定唱上去了啊，来来来来来，准备好 DJ 版，哎、唱不上去的下来呗，哎。91000人，家人们，91000，91000，92000人，别叫了，10万，你没见过十万人吗？真的是哈、啊，还叫十万人，慢慢就上去了，来，感谢小白牙，谢谢白牙。1、2、3，上来。红嘴鹰啊飞。来，我先说一段歌姐，97000人，最后3000人，98000人，最后2000，公屏所有人，在直播间的每位宝宝，给我冲一波，冲10万，就差2000。左上角的福袋，点击领取来。流星街里还传来99，八阳齐声。舌尖上的十八啦，是啊，可以了，可以了。你能抱起天涯的孩子啊，梦中回家。感谢小白呀，老板来。九岁，儿时的万花筒里有野鸽在飞翔，这让我想起二哥和他心爱的弹弓厂。忽然色的远程，我身
快下播，到了十万人下播，就谢谢我牙，感谢我牙，十万零四千人了，家人们，小号很牛，能别说十万十万，整的咱们真是没见过场面一样，哇，场面，小号十万了，好场面，感谢小白牙，谢谢白牙姐，感谢，谢谢啊，感谢好姐妹啊，来，接下来的时间啊，还唱吗？啊，我们开始吃蛋糕喝香槟吧，好不好？已经圆满了，今天非常圆满了。哎，不充人，我充人干啥呢？我这充人是不是？嗯、保姆的，你们在这等我啊，来不了，来，我都等了你好久了。拿香槟来，拿香槟来，香槟，我马上倒香槟来喝香槟，真的是啊，我来喝香槟，来拿个香槟给我，啪。给我打开，给我冲到天上去，啪！给我打开，好不好？给我打开！哎呀，最上面那个掉了，这咋办呢？再来一个，没有了，没有了。来，咱倒香槟，开心，今天咱就是开心玩儿。必须得有上面那一个才行。来，拿给我，来拿给我，红香槟拿给我，我来开，我嘣的一声开，能开吗？我开的时候。还有没有？我怎么打开呀、啊？拔一下，我要那种砰到天上去那种。我帮你拿话筒。那摇一下来。摇。我从来没开过，它会不会蹦到我的眼睛？你不要对着眼睛嘛。哇！你们没照到我的蹦的，它蹦了。不是，你搁手扶着。摇。我刚刚都没有再摇吗？帮我放个。嗨的音乐，这个音乐我怎么摇？来，准备好，摇。但是我摇完，你们还能喝吗？没事。不要这首歌啊！我这首歌摇香槟干啥呢？来一个蹦沙格拉格。预备，蹦。蹦沙卡拉卡。我爱大家。来倒香槟了，家人们，生日快乐！再一次刷起来好吗？都没了，再开一瓶。Let's keep going。在公屏上发送给唐可爱的祝福，一起刷屏一波好吗？祝他生日快乐！哇，好爽啊，家人们！这个香槟是谁送我的？香槟是谁送我的？我二十斤的老帮菜们送给我的香槟，不好意思，但是我觉得这一刻瞬间成永远，是不是？这瞬间成永远。虽然有点浪费，但是瞬间成永远了啊！哈哈，好嗨呀、啊，好嗨呀、啊！来，我们倒一个酒，这个酒代表什么？能告诉我吗？高山流水。哦，高山流水，来，拿刚刚的酒给我倒一下，来，来，我们倒一下，来，高山流水。高山流水，一切顺利，红红火火。在这里直播间看到老板倒。香槟的这一刻，每一位家人都为大家带来一份好的运气，祝愿大家一帆风顺。老说拜拜，对所有的快乐说嗨嗨，亲爱的亲爱的，生日快乐！来，哇，不会又让我蹦一下吧？我好喜欢这种感觉，好爽啊，好爽！哎。谢谢们，老帮菜们送我的香槟，我要喝完，等一下好不好？来，我们倒完，喝完啊！
一行。每个都想都实现。感谢阿世基的大哥大姐送的青岛香槟，谢谢谢谢我们阿世基的我们的不叫大哥大姐，他是我们的老帮菜，他们的养老院，养老院，老帮菜们送我的这个香槟，还有什么给我看一下？二十级的宝宝们还送我什么？我来看一下啊，好不好？来，后面，后面来看花，这个花吗？对，来我看一下啊，哇，这是二十级送的啊。可爱的糖宝，今天是你的生日，我们想用这份祝福给你带来一点温暖和快乐。在这个特别的日子里，愿你与快乐相拥而舞，与幸福和谐而歌，与好运同床共枕，与美丽形影不离，与健康朝夕相伴。希望你的笑容能如熠熠的光，永远照亮你身边的每一个人。一年一度，岁月如火，点亮你青春的笑颜。时光如歌，唱出你最真挚的祝福。我们愿做一只只金色鸟，载满幸福和祝愿，千里奔袭，打卡长沙。今天你怀里堆满礼物，耳里充满祝福，心里溢满温度，生日过得最炫酷。无论将来迎接怎样挑战，我们都希望你能坚强勇敢，我们也会不离不弃，和你一道面对，共同面对。愿你的每一份努力都得到收获，每一份真诚的得到回应。感谢有你，每天在直播结束之前都会用一首生日歌快乐歌送给过生日的宝宝们。近五年来坚持不懈，感动了54567万粉丝。今天我们也代表他们和你一起唱响这首熟悉的旋律送给你，祝你生日快乐，一直在，一直爱。粉丝团二十期全体共贺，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二三二十三个。接下来我感谢一下啊，我们最后再唱一首歌，然后十一点钟下播好不好，再唱一首抒情歌曲送给大家。我觉得不管你是多大啊，多大的岁数，我觉得永远把自己当成一个需要成长的孩子啊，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大家永远保持一颗谦卑的心，永远觉得自己还有很多要需要学习的、需要进步的地方，还有成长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样子，我觉得就是一个人永葆青春的秘籍。接下来我想唱一首歌，我想唱那首歌，那个叫，那首歌叫什么去了？你总要慢慢什么？总要慢慢的长大还是什么去了啊？你总要学会往前走吗？对，总要学会往前走啊！啊，来，你总要学会往前走。50年，今天不唱了，好不好？啊，今天不唱50年，因为马上5周年了呢，好不好？来，这首歌送给我自己，好不好？送给我自己，我希望不管经历什么，我希望我自己永远眼里有光。愿我自己出走半生，归来仍是少年。可能你走错了路，可能你看错了人，可能你哭得最伤心的夜突然变成了大人，可能你少了天真，可能你多了爱恨，希望你见过所有的浑浊，眼里依然还有星辰。你往前走，不要回头，上天让你错过谁都有理由，怕你受伤独自伸手，才把最好的人留在最后。你往前走，不要回头，别再为旧人旧事湿了眼眸，别怕失去，学会放手，世上还有另一种幸福，叫曾经拥有。可能你少了天真，可能你多了爱恨，希望你见过所有的浑浊，
夜里依然还有星辰，你往前走不要回头，上天让你错过谁都有理由，怕你受伤独自承受，才把最好的人留到最后，你往前走不要回头，别再为旧人成事失了眼眸，别怕失去谁会放手，至少还有另一种幸福就曾经拥有，你往前走不要回头，上天让你错过谁都有理由，怕你受伤独自承受，才把最好的人留到最后，你往前走不要回头，别再为旧人旧事失了眼眸，别怕失去学会放手，世上还有另一种幸福就曾经拥有，谢谢。那今天呢我们的生日庆典就先到这里了啊，确实准备的比较的不够充分啊，然后也是呀，谢谢所有送礼物的家人们，谢谢。等一下把我们今天送礼物的能不能帮我结个榜啊，就走了的也结个榜好不好啊，有没有，嗯，听不够我们还要。